2016年2月5日23:10，多年前的好友啊，你现在过得好吗？我还不想离开，还不想小小成熟，还不想了解好多事，还不想要个理由，还没来得及长大，也没来得及回头，摸着我的胸口问自己要个理由。好多回忆还在，还在我的身后，还是那间教室和那课桌左右，还是那条单杠，就算已然生锈，题目还在黑板上，我就还没猜透。这个音乐好美，美得让我窒息，这个节奏好慢，慢得让我轻叹，这个画面好熟悉，让我今生铭记，这个场景好逼真，让我来生再续。过了那么多年，剩了几个真心好友，过了那么多年，你是否在我左右？过了那么多年，谁还在喝这酒？恳求你们先别变，说好要走好久。恳求你们先别变，情分先别变旧。看了好多，经历了好多，你我不再相熟，却依然没有忘了你是我多年好友。那个窗台，那朵花，是否还开否？看着他们的面孔，一个画面都别漏。第一次考试发抖，第一次写字左手。面对曾经走的路，怪我早该看透。面对曾经爱的人，却觉得自己好逗。曾经想唱的歌，已不知对谁开口。曾经讲的笑话，却已然变得不逗。你我都已经改变，也都在往前走，只留下了前面和这容貌逐渐变旧。单一的节拍一直在我头上敲打，就像一直都在提醒我，我还有好多的话没有一句谩骂，只剩下了牵挂。多年前的好友，你现在过得好吗？陪在你身旁的是否还是那年那个他？是否说出来了你当年想说的话？如果能够重来，我宁愿当个傻瓜，让这时光不再变迁，虽然只是想法。看着眼前的画面还在机械的重复，我真的怀疑这几年的虚度，直到最后一天我才突然领悟。明天不用上课了，不用走好长的路，也不用担心作业了，成绩不再公布，最后一张试卷不会订正全部结束，该考的考完了，这九年的义务。经过时光变迁，有了层虚假外衣，已经有好多人早已结婚了为妻，可惜这个世界没给我时间叹息，还想回忆好多，甚至那句英语说的每一句话，下的每一场雨，全部我都想一一记起。我们真的好忙，没有时间相聚，如果真的可能，我愿意我的权利放下现在的一切，跑回到那里。作业我还没写完，我求你让我继续。今天是星期三，又到我侄子扫地，星期二的第三节课又是那节体育，最后这道选择题是不是选 B？ 算是今生有缘，还是情分太甜？多年前的好友是否已经走远？多想回忆回头，再看一眼校园，还想找一群人就坐在这路边。第一次去网吧，第一次闻香烟，回忆那些人和事，全都在那年。我的记忆停留的还是那群笑脸。